Hello， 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健康连线，我是佩锦。那我们今天邀请到的是蔡欣培蔡医师，蔡医师好。你好。医师，我们今天要跟您谈谈的是口腔呼吸跟睡眠呼吸中止症之间的关系哦。那首先想请问蔡医师，睡眠呼吸中止症会有什么症状呢？睡眠呼吸中止症就是它的定义，就是你在睡觉的时候不知不觉的停止呼吸，数十秒到几分钟的时间，然后一个晚上会不停的产生，这个叫睡眠中止症。然后大部分的人都不知道自己有睡眠中止症，因为它其实是从深睡，就是我们称 REM 期，就是rapid eye movement， 就是眼睛动最快的那个动眼期，是我们最熟睡的时候，然后它是从 REM 把你唤醒，唤到浅睡那一层，那个叫睡眠呼吸中止症。哦，对，了解。那想请问蔡医师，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呢？它在口腔的部分是不是有什么会表现出来什么症状呢？对，就是其实牙医师应该是最常看到这些症状的人，常常是睡眠中止症的人，他一躺下来就会开始发出打呼的声音，嘴巴一张开就有的那种声音，所以嘴巴一张开要准备治疗的时候，我们就会先听到这个声音。然后再来就是嘴巴张开之后，我们会看他的牙齿，他的咬合面会磨得比较平，因为睡眠中止症的另外一个症兆就是它其实是会磨牙的，就是身体唤醒，把你从深睡到浅睡的时候，把你唤醒的时候，其实很多人是会有磨牙的这样的状况。然后再来就是舌头伸出来的时候会有牙齿的咬痕在它的边缘，然后眼睛因为我们有看到全脸，就是整个脸部，然后也会看到黑眼圈，这些都是一些还蛮常见的。了解。那想请问蔡医师哦，一般人用口腔呼吸跟睡眠呼吸中止症之间有没有什么关系？就是你如果平常是习惯用嘴巴呼吸的话，几乎都会有睡眠中止症的问题，而且这个问题都是从小就开始了，就嘴巴张开的睡觉，因为你不习惯用鼻子嘛，所以你连睡觉的时候嘴巴也是张开的。那你睡觉的时候嘴巴张开，舌头它其实就不在定点。舌头它就会往后卷，把你的气管、把你的呼吸道挡住，所以才会开始有打呼的声音。当然啦，就是你白天习惯怎么样的呼吸，你晚上睡觉就会习惯那样的呼吸。所以嘴巴开开的人，白天嘴巴开开的人，他其实嘴唇也是没力气的。那舌头没有在你如果嘴巴是开开的话，舌头就没有办法在对的位置。然后我们希望舌头的对的位置是在上颚的门牙里面的那块牙龈，就是不要碰到门牙，所以你舌头只要在上面，它其实是可以把牙弓撑大，然后嘴唇是可以闭得起来的。那当然你长期用嘴巴呼吸的话，你的门牙就会越来越往外飙，往外飙的同时，你的嘴唇就再也闭不起来，那你就是一个恶性循环，你的嘴巴就会张开，你嘴巴张开，你舌头就会降下来到下颚的位置，然后当然你睡觉的时候，因为你的白天的时候的这些肌肉都已经不够强去包嘴唇去闭嘴，然后当然你睡觉的时候就是更放松的状态，那你当然就是没有办法正确的呼吸。是。那再请问蔡医师，刚刚有提到的功能性齿颚矫正器它的原理是什么呢？它的原理其实就是把你的肌肉改善他们的一些你平常很不好的习惯，然后让骨头能够不被这些肌肉局限，然后长到它应该要长的位置。所以我们只是希望这个透过肌肉矫正，把你的牙弓撑大，撑到原来的大小，让你的牙齿有办法好好的长进来。那是不是以后有可能就不需要做矫正？对，然后把你的舌头位置摆对，那就是过敏的现象也会慢慢的改善，这样是我觉得还是一个不错的一个治疗方式。那今天谢谢蔡欣培蔡医师跟我们详细的讲解哦。那如果您也有这种困扰的话呢，建议赶快去找医生看怎么改善哦。谢谢蔡医师，健康连线就到这边咯，大家拜拜。拜拜。